出了何事？难道刚才妖兽骚动让岳阳宫受了什么损失？我敬你是元婴后期修士，才如此客气，但道友硬想栽赃马某，那也是不成。我虽然不是你的对手，但是宗内知道我入天岳山脉的弟子可不止1、2个。况且马某拼死一搏，也并非没有还手之力，除非道友存心想挑起正魔大战。蒙面修士眼中金光一闪，一反刚才的畏惧，竟有些强硬。见蒙面修士如此举动，老妪双眼微眯了下来。真不是你做的？孙道友若是觉得需要，马某可对心魔发誓，在下从刚才到现在，还根本不知贵公出了何事。道友也无需发什么毒誓，应该真不是道友所为。以道友在贵宗的地位，想必也不会做出这等有失身份的事情。再说，老身也没听说过马道友有召唤妖兽的神通。不过为了一只妖兽，道友就跑到我们天岳山脉来，想必那妖兽也不同寻常吧？能否赐教1、2啊？这妖兽说起来还真是非常稀有，对马某人来说，重要性恐怕不在贵公浩洋鸟之下。那是一只刚刚进阶7级的土甲龙，我在相邻府城的黄骊山发现，但此兽机灵异常，还精通土遁之术。我一路追了6天6夜，才追到了此处，这才没有来得及向贵公打招呼，就贸然闯进来。7级土甲龙，那可真是罕见的一种妖兽，如此高阶的更是没听闻过，怪不得马道友心切了。现在道友要离开的样子，莫非已经得手了？我也只听闻过此兽的名头，还从未真正见过土甲龙，道友可否让老身开开眼界啊？这恐怕让道友失望了。就在刚才妖兽骚动的时候，在下秘术突然失效，就此失去了此兽的踪迹。不过什么？不过在下寻找此兽时，突然见到一道青虹从天上飞遁而过，非常之快，却不像是贵公修士。估计刚才山脉中的异变应该与此人有关才是。在下这才想奋起直追，想看看到底是何方神圣。可惜那人遁光太快，在下只追了片刻，就被这人甩得无影无踪，而这时却被孙道友拦了下来。青红？这么说，这人才离开没多久，往何处遁去了？往山脉外方向去的，以道友的神通，说不定还能追上此人。多谢马道友提醒了，老身这就过去看看。那只土甲龙既然失踪，道友也就离开此处山脉吧。我们两家正魔有别，这里也不是贵宗的神木崖。等老身再回转的时候，不希望再看见道友还滞留在山中的。老妪得到了想要的线索，立刻说出了驱逐的话语，然后也不和蒙面修士多说什么，就骤然化为一道金虹，朝着山脉外激射而去。哼，老妖婆果然和传闻中一样不好对付，一得到消息马上翻脸，什么正魔有别，还不是看上了土甲龙想据为己有。没感应错的话，那只土甲龙失踪应该和那青红有关。那道遁光如此之快，丝毫不下于元婴后期修士，想追上此人哪是那么容易的事情。看来他来时一副气急败坏的样子，似乎那人让岳阳宫吃了什么大亏，这倒是个让人舒心的事情。蒙面修士一金光远遁，不见了踪影，这才冷冷自言自语。随后他略一低手，目光在腰间的一只灵兽带上转了一圈，目中隐隐露出了一抹兴奋之色。这套虽然没有追到土甲龙，
却是抓到了一只黑血蜘蛛，总算是没有白跑一趟。那只土甲龙倒是便宜了那家伙，也不知道这人用的是何方法，竟让妖兽如此疯狂。不行，这人有办法引诱妖兽，此事非同小可，我得回去和穆师兄赶紧说一下才行。蒙面修士蓦然抬手，喃喃地嘀咕了一句，四下看了看后，随即身上绿光闪动，人就化为了一道绿虹，破空离去。而那位孙姓老妪一口气飞出去了小半日，将附近数万里之内全都用神识扫了一遍，并未发现什么可疑之人，只好无奈之下返回了岳阳宫，随即严令门下知情弟子不得外传此事，否则其他大宗门知道，非得成为大晋修仙界的一件笑柄不可。好在对号养鸟下手之人只是取走了火灵，并未对灵禽杀取妖丹，只要给此鸟多服用一些灵丹妙药，数十年便可恢复元气。所以这个哑巴亏，老妪也只能郁闷地藏在肚中。但私下里他却派出了门内一小部分精锐弟子，四下打听最近是否有哪个势力或者元婴级以上的老怪物需要炼制宝物，以此向顺藤摸瓜寻找出下手之人。他要找此人，除了因为灵禽之事的恼怒，自然还想窥视那人招引妖兽的手段。若能掌握此法，以后无论是杀妖取丹还是驯化灵兽，都可大大简单了起来。当然，有这种想法的并不止老妪一人，几乎同时与岳阳宫齐名的魔木宗也暗地里派出了不少弟子，到处明察暗访最近的陇州是否有外来的高阶修士出现，面孔是否陌生。陇州两大势力的暗中举动，让一些自认为耳聪目明的世家宗门惴惴不安起来，纷纷暗中猜测，难道陇州的平衡终于要打破了吗？岳阳宫和魔木宗是要开战了不成？各个势力心慌之际，联盟的联盟，收缩的收缩，整个陇州郡的气氛一时间变得紧张起来。韩立自然不知道自己的一番举动竟然惹出了这么多事端出来。这时的他正待在一座无名荒山的山腹中，这间临时开辟出的石室。他一边打量着手中的战利品，5根梦幻般的火焰长铃，一边和大眼神君交谈。最后追来的那个老妇人，应该就是岳阳宫那名元婴后期的大修士了，一身修为果然不简单。不过他的神识倒只是普通而已，并没有发现炼气收息的你，否则你的麻烦可就大了。哼，大不了到时候再使用一次血影盾就是。我可不信这世上还有另外一只上界圣兽分身，恰巧还让我给碰上。不过我也是没有办法的事情，那名老妪不知修炼的是何种遁法，我速度虽然不慢，比起对方却还是要稍差一筹，只能先躲一下了。这倒也是，不过此行纵然担了些风险，但是收获还是不错的。不但得到了如此多的火灵，而且还弄到了一只罕见的土甲龙。若是能驯服了，以后寻找什么天才地宝可是大有希望的。话是如此说不假，但是成年妖兽无法认主，哪是这般好驯服的？能否成功只能看机缘。没关系，驯服成年妖兽其实没有想象的那么艰难，特别是妖兽的灵智越高，越容易屈服的。哦，有这样的事情？是不是你以后就知道了？我看这只土甲龙的灵智就相当高，应该不是太难驯服的。希望如此吧，不过还是先磨磨此兽的性子，以后再抽时间说此事的好。现在去先将这几根火灵简单处理一下，然后就去参加进京的拍卖会，看看号称大晋第一城地方到底是何模样。进京当年我也去过一次，虽然只是凡人的城市，却的确非同一般，气势非凡的。听前辈一说，晚辈是越发好奇。好在这里离进京不算太远，给我1日时间，让我处理好此材料，就马上出发，3个月的时间绰绰有余。接着手中青光一闪，只剩下了一根火灵，其余的都不见了踪影。韩立将火灵往空中一抛，一张口，一团青蒙蒙的阴火将火灵罩在其内，
引发出了火灵本身的赤红金火。顿时长灵外青内红，灵光闪动，好不艳丽。而韩立自己却盘膝而坐，双手掐诀，进入定之中。一日一夜后，韩立从石室内出来，离开了山腹，直奔大晋中部而去。晋京这位凡人世家的第一大城就坐落在那里。因为时间还早，韩立为了防止引起他人注意，只是用结丹期的普通遁速，不慌不忙地一路向东而行。不久后，韩立顺利地出了陇州，进入襄林郡，这才将御风车取出，遁速全开地化为一团白光，破空离去。以韩立隐隐外露的元婴级修士气息，一路上偶尔有碰见的一些低阶修士，个个恭恭敬敬，远远避开。元婴级修士在大晋也是普通修士需要仰望存在，自然不敢有丝毫的不敬。1个多月后，进入了和晋京附近的金江郡时，韩立才收起了御风车，将遁速放慢，同时将身上气息收敛到了结丹期的水准，缓缓而行。毕竟到了大晋腹地，高阶修仙者肯定不少，他可不想过于引人注意。再过10余日后，进京100里外，一匹毛色焦黄的老马拉着一辆破旧的双轮马车，在官道上徐徐前行。车内坐着一名青衫儒生，面目清秀普通，正是韩立。这时他坐在车前，摇摇晃晃，两眼半眯，一副似睡非睡的模样，却正在炼化前些日子服下的一粒血魄丸。说起来，他从那空间裂缝出来以后，这种可以增强冰寒之力的丹丸已经服用了10几粒之多。此丹药不愧为上古灵丹的一种，韩立明显感觉到原先炼化的乾蓝冰焰和6翼双弓的寒气越发精纯，紫罗天火中残存的一丝无法炼化的杂质也渐渐融合消失，让寒气威力大增了不少。唯一有些麻烦的是，这些丹药炼化不易，丹药服用的间隔需要3、4个月才可，这让韩立有些无奈。否则要是每月服用1粒下去，估计紫罗天火只要100余年就会可怕到极点，说不定可以将其修炼至传说中的冰封千里的境界。不过就是这样下去，紫罗天火也绝不逊色正魔2道任何最顶级的神通，几乎还没有其他功法真正克制过。韩立之所以会赶着一辆马车出现在此地，则是因为晋京作为凡人的都城，在大晋有着这么一条没有明文的规定，在晋京1000里之内的范围是严禁打斗和飞行，以示修仙者对大晋官府的一丝尊敬。在大晋，修仙者和凡人在某种程度上也是相依相存，不过这个规定也只是对那些低阶修仙者而言。元婴甚至自持遁法高明的结丹期修士，对其置若罔闻，可大有人在。毕竟负责巡查晋京四周的都是一些官府雇佣的散修，修为一般都不会太高，只要不被发现，或者在入京时不明目张胆地在低空飞遁即可。而韩立同样对此不以为然，但因为时间充足，外加上又想在路上先将这粒血魄丸炼化掉，故而在数百里外他就落下遁光，随便在一个小镇上买了匹老马，晃晃悠悠地上路了。这一路上，韩立倒是碰见了一些老老实实骑马坐车赶路的低阶修仙者，但韩立不想多事，身上法力一收，就如同凡人一般。这些低阶修仙者自然无法看破分毫，也没谁前去骚扰韩立。